欢吃青菜吗？不喜欢。永杰他本身不是素食宝宝。今年六岁的张永杰虽不喜蔬菜，但每登入蔬果星球，都能以行动证明素食的决心。因为我不喜欢吃菜，然后我吃到一边哭一边吃。如果不好吃的，我吃了然后喝多多水，然后咬吞下去。因为我要变成蔬果宝宝，让动物开开心心。其实不大喜欢吃素的，不大喜欢吃菜。这个蔬果护照开始，他就很坚定，觉得他蛮厉害的，很棒这样子。他会学习，尝试啦。你今天有没有吃到肉？今天早上没有吃肉。他会劝家人吃素，坚定斋戒护身的信念也带动了身边人。这次他比较不一样，真的是很坚持，我也看得到他的坚持，而且他的坚持，他是希望带动到其他人啊，尤其是他弟弟哦，弟弟是受影响最大的。登入星球首日发生的小插曲，让张永杰接下来的每一餐都格外谨慎。然后他吃了一口肉之后呢，他突然间就是他有一点眼泪流出来，我就问他这么吃哪个吃到流眼泪，然后就跟我讲，他今天蔬果护照开始了，他要吃素，不可以吃肉。可是那一口已经吞下去了，那剩的他也没有吃，就是剩那一整块他也没有吃。因为我不小心吃到肉了，然后我慢慢的吃菜，然后吃没有吃到肉。善的种子在孩子幼小的心田中发芽。大爱新闻黄怡晴马来西亚槟城采访报道。